现在全球化已经变成了一种趋势，我国与多个国家都建立了特别好的合作关系，很多国家的人都特别喜欢来到我国游玩，而我国的高铁可以说是对外的一张名片，不仅速度特别快，还特别稳，特别舒适。很多外国游客来到我们国家都会体验高铁，品尝高铁上面的盒饭，因此很多小伙伴都感到特别好奇，外国人是如何看待我国高铁盒饭的呢？美国的游客评价中日印高铁上面的盒饭，日本的特别精致，印度的没有任何食欲，中国的就是这2个字。第一个就是日本，大家都知道日本对很多方面有着很严格的要求，所以高铁上面的工作人员对摆盘等方面都特别认真，人们拿到盒饭的时候就觉得它特别像一个工艺品，根本就不舍得吃。而且日本盒饭里面的食材特别多，工作人员时不时还会免费赠送给游客东西吃，也正是因为这样的原因，在日本高铁上面吃盒饭的人特别多。第2个就是印度，之所以说印度的盒饭没有食欲，主要是因为当地人吃的最多的就是咖喱，高铁上面的盒饭全部都是清一色的咖喱饭，而且印度人特别喜欢用手抓，这对一些不太喜欢咖喱和卫生方面有着比较高要求的乘客来说是一种煎熬，当看到饭菜之后根本就没有任何食欲。第3个就是我们国家，美国的游客到我们国家看到高铁上面的盒饭就说了这2个字，这2个字就是昂贵，一点盒饭就要花费40元，一般家庭根本没有办法承受，有些人坐在高铁上面都会准备上一些面包泡面。